弟兄姐妹平安，欢迎参加今天的崇拜聚会，请将您的手机调静音或关机哦。下周六及主日崇拜由刘群茂牧师讲道，欢迎弟兄姐妹邀请新朋友参加。让爱天天住你家，让爱天天住我家。五月甜蜜家庭系列，爱要从家开始，爱要住在家里，让我们一起用爱点亮家，让家充满爱。周六家庭讲座时间为晚上7点，地点 B1 大堂。4月27日，让爱走动。5月4日，让家庭活出爱。5月11日，谷中的百合。5月18日，挪亚方舟。5月25日，经营阳光家庭。4月28日，让爱走动。5月5日，爱从家里开始。5月12日，谷中的百合。5月19日，挪亚方舟。5月26日，建立亲密的关系。请弟兄姐妹踊跃索取 DM， 邀请新朋友参加。啊，母亲节要带妈妈来教会哦。婚前课程，单身交友恋爱，时间为5月18号、6月8号、15号、22号、29号，每周六晚上7点到9点。课程的内容5堂讲座，1次户外活动。参加的对象25到45岁，无固定交往对象之单身男女。报名日期为5月12日周日下午2点半报名截止，详情请参阅周报。2013国际家庭日，活力台湾，幸福家庭，快乐一走。时间在4月28日周日的下午1点半。集合地点：中正纪念堂自由广场。建议搭乘捷运淡水线前往。前手灯，来前手灯，婚后守约，婚后守约，一通一通。家庭一走，那这社会需要一个正确的价值观，让我们为着家庭一起在4月28一起站出来，邀请你来参加家庭一走，希望寻找到健康的感情，并且进入神祝福的婚姻。上班族，让我们一起为爱一走。幸福的家庭是国家社会不可或缺的安定力量，也是神对我们的祝福。家庭一走可以传扬神的爱，让世人知道基督徒是很有爱的。我觉得家庭义走很有意义，可以让人知道家庭的重要。参加义走可以减肥。家庭义走是全家人在一起做的一件事，每次参加我都有很幸福的感觉。4月28号，邀请你一起来守约、守贞、守份、守诚。青年牧区聚会时间调整了，为全力建造青年，重整国高级大专，自5月18日周六起，每周六下午5点10分到7点，增加一堂青年崇拜。其他时间调整如下：一、欢迎30岁以下大专研究生及社青加入大专小组，欢迎介绍大专新人，请洽苏胜正牧师。第二，
欢迎国高中生加入国高团契，请洽徐宇杰区长。8月1号到8月4号，花莲山星短宣队队员注意，5月25日训练取消，正式训练时间为5月11、6月15、6月29、7月13、7月27，周六上午10点到12点，地点302。4月寿喜班时间为4月21日周日，上午10点半到12点半，地点207，每月第一、三周开课，免费，无需报名。信仰探索班4月21日周日课程名称最好的朋友，4月28日周日课程名称亲密之旅，时间是上午10点半到12点半，免费，无需报名，欢迎慕道朋友参加。第一届 G3 精英班及第三届 G2 门徒班缴费日期为5月4号到19号及营会当天，因上课时段之确定乃依缴费之先后顺序由系统自动分配，务请尽早报名。缴费时间及地点、上课时间表请参阅周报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二楼，谢谢。哦，即日起，为了维护大楼住户电梯之使用权益，出入本堂和参与成败聚会之会友，请走楼梯上下1、2楼层。感谢您的配合哦。上周建堂奉献金额为95万元，自4月14日累积建堂奉献金额为4亿4000万元。以上是本周教会消息，愿神祝福大家。